幫表哥打理謝堂淨賺300萬，結果秋季齊網，他卻只轉給我5萬塊。他說堂是他的，本錢也是他出的，而我就是簡簡單單撒個網。我看着屏幕上的轉賬，一沒拒絕，二沒罵街，只是默默拿着這筆錢，反手包下了全村最臭的廢棄死水塘。直到第2年盛夏，他那一塘的死蟹飄滿水面，惡臭燻天，而我的螃蟹個個活蹦亂跳。看着他那張瞬間慘白的臉，我站在水草豐美的新塘邊，退後2步。別把毒素踩進我的園子。聽說那天晚上，表哥跪在泥地裡嚎了一宿，他怎麼也想不通我的螃蟹為什麼長得這麼好。先前我正在池塘百年記錄着今天的 pH 值和氨氮數據，結果一輛嶄新的奔馳大 G 在塘邊停下，表哥張富推開車門，嫌棄地捂着鼻子，用腳尖踢了踢地上的爛泥。強子今年的賬算出來了，分紅我給你轉過去了。我看着屏幕上的5萬元沒說話，心裡有一本賬在翻。3年1000多個日夜，我吃住都在棚裡。我知道今年的極品蟹大豐收，刨去塘租和飼料，净利潤將近300萬，而他卻只轉給我5萬。強子今年利潤不錯，賺了將近300萬。這5萬塊你拿着回鎮上買輛代步車，我這蟹塘撒飼料的活兒拴條狗都能幹，你還年輕，應該拿着5萬塊去大城市打拼。然而我听着心裡沒有任何波瀾。3年前他接手這片塘時，因為不懂水質，差點賠個底朝天，是我帶着自己摸索出來的附和軍種，幫他把水調了過來。我說我出技術，利潤3、7分。他說都是一家人，哥不會虧待你。此時我沒生氣，默默把記錄本揣進懷裡。行，錢我收了。張富大概沒想到我這麼好打發，他愣了一下。你拿着錢回去好好歇幾天。我點點頭，提起牆角那只裝滿破爛衣服的舊編織袋。塘裡的水泵濾網該換了，你記得找人弄。我沒再看他一眼，轉身走進了深秋的冷風裡，因為我很清楚，沒有我極其嚴苛的抵制微調，這片看似肥沃的蟹塘，不出半年就會變成一汪臭水溝。我沒回鎮上的家，我怕碰見熟人問我今年賣蟹分了多少，問我表哥怎麼對我的。我沿着村裡的土路一直走，懷裡的那個筆記本是別人眼裡的廢紙，卻是我3年的心血。此時手機響了，是張富在群裡發紅包，他在家族群裡瘋狂炫耀今年的收成，惹得一堆親戚跟風吹捧。我直接關了手機屏幕，走向了村子最下游，那裡有一片常年泛濫藍藻、惡臭燻天的廢棄黑水塘，因為地勢低洼，常年積聚死水，連村裡的野狗都不願意靠近。我站在滿是雜草的岸邊，看着那一汪濃綠發黑的死水，這就是所有人眼裡的垃圾場。但我蹲下身，捻起一點塘底的淤泥，湊到鼻尖聞了聞，一個念頭像破土而出的新芽，再也壓不住。他不是說撒飼料的活拴條狗都能幹嗎？那我就讓他看看什麼叫真正的技術。我轉身直接走向了村委會的辦公室。王書記在呢，小強啊，你不在邻附的蟹塘裡忙，跑這兒幹啥？我想問一下，下游那片黑水塘現在往外承包嗎？李書記愣住了，像看傻子一樣看着我。那是個死水坑啊，水都臭了，你包它幹啥？倒貼錢都沒人要。1年租金多少錢？你要是真包，1年1000塊錢，意思意思就行了。但咱們可說好，虧了村裡不管。我心裡快速算了一下，5萬塊足夠包下這片塘，還能買齊前期的淨化設備和原液耗材。我有些着急，我包5年，現在就簽合同。書記估計沒見過這麼急着往火坑裡跳的人。小強，你可別衝動。張富剛賺了大錢，你跟着他。合同拿來吧。簽完字按了手印後，我就興奮地跑到池塘邊。廢棄黑水塘的面積很大，濃綠的藍藻像一層厚厚的油漆蓋在水面上，散發着刺鼻的惡臭。村裡人聽說我包下了這塊地，全都跑來看笑話。強子是不是受什麼刺激了？這破地方能養出啥來？張富給他發了5萬塊獎金，他不存着娶媳婦兒，全砸這臭水坑裡了，真是個敗家子兒。張富也開着他的大 G 來溜達了一圈，他搖下車窗，笑得前仰後合。強子，你要是嫌5萬塊燒手，哥帶你去城裡捏捏腳啊，何必在這兒傲大墳呢？我沒理他，只是穿着齊胸的下水褲，艱難的在齊腰深的黑水裡清理腐爛的枯枝，惡臭撲鼻。但我連眉頭都沒皺一下，因為我知道我在做什麼。等晚上閒雜人等散去後，我打開了那幾個白天剛從鎮上運回來的黑色塑料桶，裡面是我耗費無數心血秘密培育出來的複合益生菌原液。這種菌群專門針對這種重度富營養化的死水，我按照精確到克的比例將原液稀釋，然後均匀的噴灑在黑水塘的每一個角落。這種工作容不得半點馬虎，連續1個星期我都是晝伏夜出。白天我像個拾荒的在塘邊修補堤壩，晚上我就是這片水域的魔法師。奇蹟是在第2周的清晨出現的，原本濃綠發黑的藍藻開始大面積消退，刺鼻的惡臭被一種淡淡的水草泥土腥味所取代，水體逐漸變得澄清，陽光終於能穿透水面照到塘底。我趁熱打鐵種下了精心挑選的伊勒藻，不出半個月，整片黑水塘煥然一新，水草豐美，清澈見底。就在我準備撒苗的時候，手機響了，是張富。我皺了皺眉，按了接聽。喂，他的声音帶着濃濃的醉意，背景音裡滿是 KTV 的喧囂和女人的嬌笑。強子，還在那個臭水坑裡刨食呢？有事兒。哥剛在城裡找了幾個大爺，1天80塊錢，專門負責給我撒料。
你慢慢玩你的泥巴吧，等过年哥再施舍你2只生螃蟹。知道了。我挂了電話，臉色平靜的像眼前的這片湖水。張父在城裡花天酒地，卻不知道大自然的報復有多冷酷。我走到塘邊，打開了最後幾個恆溫泡沫箱，裡面是我偷偷留的抗病力極強的初代金甲蟹苗。看着這些晶瑩剔透的小生命落入清澈的水草中，我拿起本子翻開新的一頁，寫下了今天的水溫和投放量。撒完最後一把蟹苗，後天已經快亮了。我迎着晨霧往家走。當初盤下這片廢棄塘的那一刻是衝動的，但現在冷靜下來，巨大的壓力撲面而來，所有的積蓄都砸了進去。每天夜裡如履薄冰的生態調試，這片塘像一個無底洞吞噬着我的心血。我知道我不能失敗，必須要成功，不僅僅是為了回本，更是為了爭那一口气。回到家推開門，飯菜的香味撲面而來。我爸媽和未婚妻小雅都坐在飯桌旁，顯然一直在等我。我媽埋怨道：怎麼一宿沒回來，菜都熱2回了。我撒了個謊，塘裡有點收尾的雜活，多幹了會兒，快去洗手吃飯。小雅站起身，遞給我一條乾淨毛巾，眼神裡帶着擔憂。你臉色怎麼這麼難看？是不是累着了？沒事兒，就是熬夜熬的。飯桌上氣氛有些沉悶，我媽給我夾了一筷子菜。強子，今年父子到底給你分了多少錢啊？這個問題像一根針扎在我心上。我爸和小雅也都停下筷子看着我。我放下碗，拿出手機，調出那個轉賬界面。我故意說得很輕鬆：媽，錢在這兒，5萬。我媽的眉頭緊緊皺了起來。5萬？怎麼才5萬？村裡都傳瘋了，說父子今年賺了快300萬。媽，今年看着熱鬧，其實折損率也高，加上明年還要擴建，到處都是用錢的地方。水面是人家的本錢和風險也是人家擔的，確實剩不下什麼。我就是個幫忙撒料的，能拿5萬已經很不錯了。我爸抽着旱煙沒說話，小雅看着我欲言又止，只有我媽一臉的憋屈和不相信。不可能，那塘要是沒你天天半夜去守着，早爛了。你是不是被強子給欺負了？媽，你別亂說，父子是我堂哥，他還能坑我不成？大頭本來就該他拿，咱們得講理。我說這些話的時候心在滴血，每一個字都是對自己這3年心血的背叛。但我必須這麼說，我不能讓他們知道我已經和張父決裂，更不能讓他們知道我盤下了那個全村最臭的死水塘。我不想讓他們跟着我擔驚受怕。我媽還想說什麼，被我爸打斷了。行了，吃飯吧，兒子心裡有數。晚上我躺在床上，你今天不对劲，你肯定有事瞞着我。翻过身把他摟在懷裡，能有什麼事？就是夜裡風大，吹頭疼了。真的？真的。睡吧，明天帶你去鎮上逛逛。懷裡的人安靜下來，而我卻毫無睡意。我睜着眼睛看着斑駁的天花板，腦子裡全是那片正在悄然發生巨變的黑水塘。它是我的希望，也是我唯一的退路。接下来的幾天是村裡年底最熱鬧的時候，家家戶戶都在算着今年的收成，準備殺豬過年。我也裝作若無其事的樣子，白天陪着爸媽和小雅置辦年貨，仿佛什麼都沒發生。但我心裡始終懸着一件事：那片塘的水質檢測機構的化驗單是在我投苗後的第3天寄到的。先生，好消息，您的水样數據出來了。氨氮、亚硝酸鹽全部降到了安全線以下，溶解氧極高，那套菌群的生態循環已經徹底建立起來了。我當時正在陪小雅挑对联，接到電話激動的差點把攤子掀了。我壓低聲音走到街角，太好了，那水體透明度呢？透明度非常棒，底栖藻類和水草長勢極好，完全達到了頂級生態水域的標準。這簡直是教科書級別的老塘修復案例，您這技術絕了。行，辛苦你了。掛了電話後，我心裡的石頭落了一大半。水質活了，就意味着這片塘真正屬於我了，剩下的只是等待時間，讓那些金甲蟹苗長大。這期間，張父也給我打過幾個電話，第一次是問我那5萬塊準備怎麼花。強子，那錢別瞎折騰，留着給叔叔阿姨翻修下老房子，剩下的存起來準備結婚用。他的語氣像個長輩在教訓晚輩，充滿了施捨後的優越感。我平靜地回答：知道了，哥。第2次是除夕前一天，明天中午，鎮上最貴的紅雲酒樓，哥包了場。我特意把村裡的親戚和幾個收購商都請來了，今年賺了大錢，得好好慶賀一遍。我幾乎能想象出他此刻的嘴臉，無非是想在所有人面前炫耀他今年的豐收，順便再展示一下他对我的寬容和照顧，把我當成他炫耀成功的背景板。不了，富哥，家裡有點忙。別啊，多生分，就這麼說定了，明天早點過來幫着招呼客人。他不等我再說話就掛了電話，我拿着手機冷笑一聲：你想演戲我就陪你演，我倒要看看你那經不起考驗的破塘還能撐多久。除夕那天中午還是去了，帶着爸媽和小雅。鸿運酒樓最大的包廂裡擺了足足5桌，一進門就看到張父和他爸媽還有幾個大收購商正坐在主桌上談笑風生。哎呀，老二一家來了，快坐快坐。他嘴上招呼着，眼神卻在我爸媽樸素的衣着上掃來掃去，透着一股居高臨下。張父走過來拍了拍我的肩膀：強子來了啊。他指着身邊一個穿着貂皮大衣濃妝豔抹的女人對我介紹道：這是你嫂子麗麗。麗麗，這就是我跟你說的我那堂弟張強。
在養殖場幫忙打理的，給我搭把手打理的。包廂裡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到了我身上，我爸媽的臉色瞬間就變了。小雅的手也緊緊地攥住了我的胳膊，我能感覺到她在發抖，我卻笑了。我對着那個麗麗點了點頭。嫂子好，我是張強。我的平靜似乎讓張父有些意外，他預想中我的局促和尷尬並沒有出現，飯桌上更是成了表哥的個人秀。他一會兒說今年螃蟹行情多好，一會兒又說哪個大老板要預定他明年的貨，最後他把話題引到了我身上。他端着酒杯對着滿桌的親戚和外人說：強子這孩子就是太老實，在堂裡幫了我3年，風裡來雨裡去，沒有功勞也有苦勞，所以我做主，前幾天給他包了5萬塊的紅包，讓他也沾沾喜氣。大家說我這個當哥的夠意思吧？夠意思，太夠意思了。父子現在是出息了，吃肉還不忘給兄弟留口湯。强子人實在，做不了太精明的事兒，只能踏實出力。父子肯帶他，那是他的福气。不過我最近聽說遠子是不是也包了一个堂？听說還是咱們強子隔壁的那個沒人要的死堂。小強，真的嗎？你怎麼沒告訴我們？爸爸看着我沒有說話，小雅卻用力抓住我的手。張父聽到這立馬露出笑容。強子呢？這麼大的事兒，你怎麼不跟家裡人商量？那5萬好歹留着給叔叔阿姨買點好吃的呀。這下全打了水漂啊！不過要是之後賠了還來富哥這兒，下次哥哥我一定好好照顧你。聽到這話，我默默咬緊了牙齒。他們一唱一和，把我定位成了一個需要被施捨的跟班。我爸媽的臉已經長成了豬肝色，小雅的眼圈都紅了。然而我卻端起酒杯站了起來。富哥這3年多虧你照顧了，這杯酒我敬你。我仰起頭，把一杯白酒一飲而盡，所有人都愣住了。張父看着我，眼神裡閃過得意和滿足，他以為我認了，但其實我敬的不是他的人，而是我們那段被他親手埋葬的親情。從這杯酒開始，一筆勾銷。從酒樓出來後，我爸黑着臉一句話沒說，我媽一直在唉聲嘆氣。小雅默默地走在我身邊，緊緊挽着我的胳膊。我知道他們心裡都憋着火。快到家門口時，我開口了：爸媽對不起，今天讓你們受委屈了。強子，你的堂自己一個人行不行？要是沒錢了，一定要和爸媽說。就是啊，強子，被別人戳脊梁骨沒事兒的，只要咱們一家人好好的。張強別怕，你努力做你自己的事兒，我一定支持你。看着他們的樣子，我心裡一暖，但同時也更加堅定了我的決心。爸媽，小雅，你們放心，我對我的堂有信心。另外給我點時間，我會把今天丟掉的面子全都掙回來。我的語氣很平靜，但每個字都透着一股不容置疑的力量。他們看着我，似乎被我的眼神鎮住了。送他們進屋後，我一個人在院子裡站了很久。手機震動了一下，是我在黑水塘底安裝的防水監控探頭傳來的警報。我打開 APP， 一段清晰的水下畫面傳了過來。清澈的水體中，一株株頤樂藻隨波搖曳，而在水草的掩映下，一隻隻硬幣大小、背甲泛着金光的初代蟹苗正在極其活躍的覓食蜕殼。我看着那段視頻，胸口的熱血再次沸騰起來。接下來的幾個月，我表現得和往年沒有任何不同。春天一到，村裡又忙碌了起來。對於別人問起我今年打算幹點啥，我都用之前那套說辭搪塞過去。很多人都用同情的眼神看着我，偶爾還會提起我包下那個死水塘的笑話。強子，父子那邊雖然脾氣大點，但好歹給錢痛快，你瞎折騰那個臭坑圖啥呀？是啊，現在搞養殖都不容易，有棵大樹靠着，總比自己往水裡扔錢強。這些話我左耳朵進右耳朵出，我知道他們不是壞心，他們只是看到了表面，看到了張父今年擴建了新棚的風光，看到了我家的落寞。沒人知道，平靜的水面之下早已暗流洶湧，也沒人知道我正在等待一個時機，一個足以掀翻所有質疑的時機。很快入夏了，氣象台連續發布了高溫橙色預警通知。螃蟹最怕高溫，我知道機會來了。我看沒了我的水質技術，張父會怎樣把這波高溫扛過去？隨後關掉電視，對着爸媽說：爸媽，明天我搬到塘邊的棚子裡住，最近可能顧不上回家了。第二天天還沒亮我就起來了，我沒有驚動任何人，悄悄地穿好下水褲。在出門前，我看着爸媽緊閉的房門，默默地在心裡說：爸媽，請再相信你們兒子一次，這一次我不會再讓你們失望，我不會再讓任何人看不起我們這個家。我走出家門，直奔村子下游的那片塘，提起了一個沉在水底的地籠。儘管今天是十分罕見的高溫，但我的網兜裡滿是雙螯粗壯的極品大閘蟹。水底乾乾淨淨，我檢查了水草、底泥、溶氧量，每一個指標都測了一遍，所有數據一切正常。我按下水泵的開關，水流噴湧而出，整個塘面微微蕩漾着。我能清晰地感覺到一股強大的生命力正在這片水底奔騰。從這一刻起，我再也不再看任何人的臉色，而我沒有立刻把水質大好的消息告訴任何人。在好戲開場之前，我必須確保萬無一失。
我繞着我的塘仔細巡視，發現只要投下一把饵料，瞬間就能引來瘋狂的搶食，比張富塘裡那些死氣沉沉的螃蟹不知道強了多少倍。他總說是他的那片塘風水寶地能產出最大的蟹，可他從不聽我的勸告，常年投餵劣質死魚，塘底的腐殖质早就超標了，底泥發黑發臭。天氣稍微一熱，水面上就飄起一層綠油油的藍藻，像是一鍋發酵的毒藥。為了維持那片塘，我以前每天半夜都要去撒解毒藥，拼命開增氧劑。這3年，我為他省下的藥錢和死蟹損耗都不止幾十萬，可他把這一切都當成理所當然。他覺得他出了塘租，大自然就該無條件的給他回報。這時，遠在城裡的張富再次給我打來了電話。喂，强子，在家吹空調呢，没去你那个臭水坑看看，没在棚裡待着。那麼熱的天也別亂跑了。他頓了一下，明天早上6點，帶上幾個大號的抄網到我塘邊來。看塘的大爺說水有點渾飄了，幾隻死蟹你過來幫着撈一下，別讓村裡其他人看見晦氣。他的語氣依舊是那麼理所當然，仿佛在命令一個廉價的雜工。我握着手機，指節有些發白，但我嘴上卻平靜地回答：好的，強哥，我知道。傍晚，小雅提着綠豆湯來到棚裡，看到我嚴陣以待的樣子，有些驚訝。這天太反常了，一絲風都沒有。我看村裡好幾家的狗都熱得直吐舌頭，塘裡的蟹能受得了嗎？要是缺氧了，這幾個月的心血就白費了。你晚上別睡太死，記得多開幾次增氧機。我把他摟進懷裡。放心吧，我的生態系統已經建成了。今晚就算是天塌下來，這片水也穩得住。小雅抬起頭看着我。張強，你是不是有什麼事兒瞞着我？傻瓜，能有什麼事兒？等明天太陽升起，我給你看個奇蹟。我沒有告訴他今晚可能會發生可怕的飯堂，不是不相信他，而是那場災難注定慘烈。我不想讓他跟着承受那種壓抑，所有的驗證和結果，我自己一個人扛。天徹底黑透的時候，我爸踩着3輪車來了，他給我送來了一台大功率的抽水泵。我們父子倆就那樣站在悶熱的塘邊沉默着，他的聲音有些沙啞。強子，這天氣不對勁兒。爸，沒事兒，你趕緊回去歇着吧，太悶了。我不累，我就是不踏實。這天氣像極了10年前那次大絕收，半夜裡螃蟹全往岸上爬。他從口袋裡掏出一張皺巴巴的存折，塞到我手裡。這裡面有2萬塊錢，是我和你媽今年的口糧錢，你拿着。要是萬一水質惡化要買藥救急，多個錢傍身總沒壞處。我看着手裡的存折，眼圈一下子就紅了。爸，我不能要，我這塘裡指標好得很。拿着，大自然翻臉不認人，你一個人在這兒扛比我們難。我緊緊地攥着那張存折，指甲都陷進了肉裡。我沒再拒絕，因為我知道這是我爸媽能給我的最沉甸甸的支持。我心裡暗暗發誓，等秋天出塘，我要10倍100倍地還給他們，我要讓他們過上最好的日子。那一晚，我坐在棚屋的折疊床上一夜無眠。凌晨2點，我從床上一躍而起。臨出門前，我看了一眼牆上的溫濕度計，濕度95%，氣壓極低。我順着土路來到了我和強哥池塘分界線的鐵絲網旁。我站在黑暗中，前方就是張富那片號稱今年要賺500萬的風水寶地。此刻水面上卻漂浮着一層厚厚的光滑粘液，哪怕在黑夜裡，也能借着微光看到那令人作嘔的熒光綠，那是徹底爆發的藍藻。我走過去，沒有開增氧機，也沒有試圖去干預，大局已定，神仙難救。我轉身看向另一邊，我的黑水塘靜靜地停在那裡，幾台增氧機有節奏地打着水花，清澈的水底，一叢叢水草吐着細微的氣泡，而在草根處，一隻隻碩大的螃蟹正安穩地爬在底泥上，毫無焦躁之象。我蹲在埂上，開心極了。而此時強哥塘裡正經歷着死亡翻滾的綠色毒水，我目不識物，但耳朵卻聽得清清楚楚。水面上開始傳來密密麻麻的吧嗒聲，那是無數隻瀕死的螃蟹，因為極度缺氧，正瘋狂地往岸上的泥埂攀爬。它們互相踩踏，吐着絕望的泡沫，最後集體翻白，暴斃在了田埂上。很快天大亮了，令人作嘔的死蟹腥臭味順着晨風飄進了村子，原本沉睡的村莊瞬間炸開了鍋。我站在我的塘邊靜靜地看着，不到20分鐘，一陣刺耳的剎車聲在塘壩上響起，張富連滾帶爬地從他那輛奔馳大 G 裡摔了出來。此刻他看着那滿塘漂浮的死蟹，以及像綠油漆一樣糊滿水面的藍藻，發出了一聲撕心裂肺的慘叫。他瘋了一樣在岸邊又哭又嚎，大概是聽到我這邊的增氧機水花聲，他猛地轉過頭，連滾帶爬地朝我這邊跑來。他看到了我，更看到了我身後那片水草豐美、清澈見底的生態園，以及水底那些正在悠閒覓食的背甲金黃的巨大河蟹。他那張因為絕望而扭曲的臉瞬間慘白，他的聲音抖得像篩糠，充滿了震驚和難以置信。強子，這是那個臭水缸。我平靜地看着他。不然呢？你塘裡的蟹怎麼都沒事？
因為我懂得敬畏大自然，而你只懂得算計。張父突然像抓住了救命稻草一样，猛地撲在地上。强子，哥錯了，以前是哥不對，你快把你的特效藥給我，你幫我去調水，我1個月不，我給你開2萬工資，你快救救我的堂。他低聲下氣，卑微到了極點。就在這時，幾輛印着頂級水產的冷鏈物流車穩穩地停在了我的塘邊。我轉過身，沒理會他的哀嚎，穿着高筒防水皮褲直接下了水，從地籠裡撈起一隻足有7兩重、青背白肚的極品蟹網。岸上專門從上海趕來的頂級餐廳採購總監眼睛都亮了。好蟹，張老闆這品質絕了！我把蟹遞給總監，然後轉過頭看着地上滿身泥污的張父，我的語氣沒有嘲諷，也沒有憤怒，只有極度的冷淡。往後退2步，別把你塘裡的藍藻毒素採進我的生態園裡，還有我的蟹已經全被高價包圓了，你那2萬塊留着給自己交違約金吧。說完，大家手腳利索點，別磕碰着蟹。轉過身開始指揮工人裝車，岸上一筐筐極品大閘蟹被搬上冷鏈車。採購總監看着稱重，單笑得合不攏嘴。這第一批貨我按市價最高檔給你結，明年的產量我也全包了。合作愉快。我跟他握了握手，隨後第一筆預付款整整100萬直接打進了我的賬戶。這薄薄的屏幕上顯示的一長串數字，就是我單飛後交出的第一份完美答卷。與此同時，一網之隔的張父徹底癱軟在爛泥地裡。他看着那一輛輛滿載着財富的高端冷鏈車從我的場地開走，終於明白了自己到底弄丟了什麼。他的手機也開始瘋狂的響起，是那些預定了中秋禮盒的大客戶打來的。張老闆，我的貨準備的怎麼樣了？張父的聲音比哭還難聽。我告訴你，合同上寫的清清楚楚，要是交不出極品蟹3倍違約金，1分錢都別想少。電話被掛斷了，張父像是被人抽掉了脊梁骨。他為了拿到今年的高價訂單，跟好幾個渠道商簽了對賭協議。他當時信心滿滿，因為他以為他還能像去年一樣坐享其成。可現在我走了，他只剩下一汪發臭的毒水和滿塘死蟹，上百萬的違約金像一座大山轟然倒塌。陽光正好，透過清晨的薄霧灑在水面上，波光粼粼。而我的心情也像這天氣一樣一片晴朗，這是一種全新的體驗。過去在張父那片高危的塘裡，我永遠都是緊繃着神經，要時刻提防着水質惡化，擔心着藍藻爆發。每一次起風下雨都像是一場賭博。而現在我站在自己的生態園邊，完美的水質、強壯的蟹苗、可控的環境，讓我第一次有了享受豐收的樂趣，而不僅僅是為了幹活。看着最後一輛冷鏈車駛出村口，我拍了拍手上的泥土。有了這筆錢，我不僅能擴建這片生態園，更重要的是能讓我在這個圈子裡徹底打響名頭，以後就不愁沒有頂級的銷路了。等這季的蟹全部出完，我就跟去市裡買一套屬於自己的房子，再給我爸媽翻修一下老院子，讓他們安享晚年。這些過去想都不敢想的畫面，現在卻變得觸手可及。中午我回了家，沒有像以前一樣因為熬夜而疲憊不堪倒頭就睡。我洗了個熱水澡，坐在飯桌前陪爸媽和小雅吃了一頓豐盛的午餐。飯桌上，我把我賬戶裡的餘額量給他們看，我媽激動得紅了眼眶，我爸夾菜的手都在抖。好，真好。咱家強子有出息了。吃完飯，我回到房間，把那個破舊的筆記本鎖進了抽屜最深處，然後躺在床上沉沉的睡去。這一覺睡得格外香甜，夢裡我好像又回到了那個分錢的秋天。張父把那5萬塊錢轉到我的微信上，臉上還是那副高高在上的施捨表情。這一次我沒有再沉默，我笑了，笑得比他更燦爛。就在我坐在塘邊喝着小雅送來的冰鎮西瓜汁時，一牆之隔的張父正經歷着人生中最絕望的一天。他爸狠狠扇在他臉上的一巴掌，把他徹底打醒了。去年的利潤早被他揮霍一空，今年簽下的幾百萬對賭協議，如果交不出極品蟹，違約金足以讓他家傾家蕩產。他開始瘋狂地打電話。王技術員，我出5000一天，你來幫我把水調清。李老闆，你那有沒有特效除草劑？多貴我都買。他把通讯錄裡所有懂點水產的人全打了一遍。起初他還端着老闆的架子，但現實很快就給了他一記響亮的耳光。富哥，你那水已經泛塘了，神仙來了也救不活。一個個電話打過去，得到的回復全是一樣的。他這才發現，原來離了我，他那片塘連個臭水坑都不如。他一直以為撒飼料拴條狗都能幹，現在才明白，能把那片毒水壓制3年，是我耗盡了多少心血。可笑的是，他親手用5萬塊錢把我這個真正的護身符給扔了。找到人了嗎？張父頹然地搖了搖頭，他媽在一旁紅着眼眶說：“要不去找強子吧，給他加錢10萬20萬，只要他肯給你那特效藥。”不可能！讓他去求我，去求那個被他用5萬塊錢像叫花子一樣打發的表弟，他做不到。此時未婚妻麗麗提着名牌包，拖着行李箱走了出來。麗麗，你幹什麼？幹什麼？你馬上就要背上幾百萬的債了，我不走留下來跟你喝西北風嗎？張父雙眼血紅，想要去拉他。你這賤人！麗麗一腳踢開他，滾開！
沒本事的廢物！頭也不回的轉身離去。張富癱坐在地，完了，一切都完了。3天後，我的第一批極品金甲蟹全部出膛，整整200萬的貨款，一分不少的打進了我的卡裡。我看着手機短信上那一長串數字，心裡只有前所未有的踏實。我沒有去買什麼奔馳大 G， 而是直接帶着小雅去了市裡最好的樓盤，全款拿下一套140平的大平層，房產證上寫的是我們2個人的名字。等我再次回到村裡，整個村子的風向徹底變了。我那片清澈見底的生態園成了全村的奇蹟。以前看我笑話的人，現在一口一個強哥叫着。而張富家已經徹底被催債的人踏破了門檻。為了還那筆巨額違約金，他家的房子掛到了中介網上，車子也抵押了。那片原本用來生財的蟹塘成了燙手山芋。這天我正在塘邊指揮工人加固防逃網，一牆之隔傳來一陣刺耳的爭吵聲，是一個專門收廢棄塘口的黑心老板正在跟張富压價。你這水底全爛了，光清淤就得大幾萬，連塘帶設備，我最多給你2萬塊。2万，我光這幾台增氧器就買了好幾萬。愛賣不賣，你這爛摊子，除了我沒人接。张富站在原地，拳头攥了又松，最後他像个泄了气的皮球，无力的點頭。辦完轉讓手續，那老板點出2萬塊錢現金扔給他。就在這時，林強抬起頭，隔着鐵絲網，他看到了我。我手裡正拿着對講機，從容地調度着下一批冷鏈車。我連眼角餘光都沒有分給他，這種徹底的無視，比當面扇他耳光更讓他崩潰。他看着我挺拔的背影，再看看手裡那薄薄的2萬塊錢，一股難以言喻的悔恨衝垮了他的理智。他大叫一聲，瘋了一樣衝向岸邊一台廢棄的水泵，抓起地上的鐵扳手，狠狠地砸了下去。價值好幾萬的水泵瞬間成了一堆廢鐵。我的事業走上了快車道，之前的收購商成了我的死忠客戶。我不再滿足於這一片塘，我成立了水產科技公司，包下了村子下游連片的幾百畝水面。我組建了合作社，把村裡那些肯吃苦人品好的老實人招進來，手把手教他們養殖技術。我給的底薪是行業最高，年底還有分紅。大家都說跟着強哥幹心裡踏實。有一天我正在辦公室看報表，一股濃烈的香水味飄了進來，是麗麗。她扭着腰走到我辦公桌前。強子，張老闆，我早就看出你才是真正幹大事的人。他拋了個媚眼，手不安分地想往我桌上搭，我連頭都沒抬。滾！麗麗的笑容僵在臉上，最後在保安的驅趕下，狼狽地踩着高跟鞋逃了出去。我的世界絕不允許這種骯髒的東西靠近。秋天，我和小雅的婚禮如期舉行。那天我包下了市裡最好的酒店，車隊從村裡一路開到市中心，風風光光。婚禮前幾天，我接到了張富他媽的電話，電話裡他哭得撕心裂肺。強子，阿姨求求你，父子現在天天在工地搬磚，晚上就酗酒，人都快廢了，你能不能拉他一把？阿姨，當初你們一家人在酒桌上踩着我炫耀的時候，怎麼沒想過拉我一把？我不是做慈善的，他自己選的路自己走完。說完我就掛斷拉黑。我不落井下石，但我絕不以德報怨。婚禮現場高朋滿座，我抱着穿着潔白婚紗的小雅，在親友的歡呼聲中走下婚車。眼角的餘光裡，我看到了馬路對面一個穿着髒兮兮勞保服、頭髮像亂草一樣的男人，正躲在電線桿後面，呆呆地望着這邊。是張富，他看着滿天的禮花，眼神裡全是化不開的嫉妒和絕望。我只掃了他一眼，便收回目光，低頭深深吻了我的新娘。轉眼又是一個冬天，窗外飄着鵝毛大雪，屋裡暖氣開得極足。小雅的肚子已經高高隆起，她靠在我的肩膀上。我爸媽在一旁笑着討論馬上要出生的孫子叫什麼名字。電視裡正在播報本地新聞。近日，我市警方成功搗毀一個地下賭博窩點。畫面閃過，一個個戴着手銬器的嫌疑人被押上警車，其中一個身影瞬間抓住了我的視線。張富，他比上次見到時更加枯槁，眼眶深陷，像個行屍走肉。新聞裡說他因為欠下巨額高利貸，走投無路，參與了詐騙和賭博，下半輩子估計都要在裡面度過了。我看着那張臉，心裡沒有任何快意，只有平靜。一個人自己要往爛泥裡鑽，誰也拉不住。我拿起遙控器，換到了一個歡快的綜藝節目。客廳裡再次充滿笑聲。我把手輕輕附在小雅的肚子上，感受着裡面充滿活力的胎動，就像春天那片即將復甦的生態水域一樣，生機勃勃。我的方向盤已經穩穩地握在自己手裡，前方一路坦途。